又有人来看黑神哥啦。这个客人他进来想要检查什么？他说他的车子有异音，他找不到车行，想要把它解决。第二个，他要检查的是，他觉得加速好像力道不够，但是他传动前阻又才刚换1个月，不知道该怎么解决。昨天黑神哥帮他检查，他说的异音是因为他的突出螺丝那时候少锁2颗，黑神哥帮他补上，客人说要好一点哦。他说传动前阻他刚换，他觉得应该不是传动的问题。我说你前阻刚换，但是还是要经过我检查，我不知道你维修的程度到底是什么。那我检查下来，最后发现是大弹簧批发的。我只换了1条大弹簧，我问客人可以吗？他说 OK， 谢谢你给我们服务的机会。如果你也有这样的问题想要解决，欢迎来电找黑神哥。